你注意看这猫咪的眼睛，它可以在1秒钟之内瞬间改变瞳孔的大小。而且我跟你说，不同状态的瞳孔对猫咪颜值的影响也非常大。你看就算是同一只猫，切换到不同大小瞳孔时，它给到你的感觉也会不一样，并且猫咪瞳孔的变化幅度，还有放大后的覆盖面积，也要比你想象中的大很多。放大后的瞳孔可以占到眼睛的80%以上。只不过呢，有些猫的眼球颜色和瞳孔的色调非常接近，都是属于一个偏暗的色调。就比如说，你看这蓝色眼球的猫，它的瞳孔在变化时看起来就不是很明显，你不把画面放大，可能都看不出来它的瞳孔已经改变了。和人类的眼睛一样，猫咪的瞳孔也会随着环境的光线变化而改变大小。光线强的时候，瞳孔会缩小；光线暗了，还有狩猎盯住猎物的时候，猫咪都有可能会把瞳孔扩大。